是不是可能中国大陆解放军不需要费任何的枪炮弹药，直接就什么就这个打击到台湾的软肋，那就是 ECFA 可能要停，真的是这样吗？好，这到底是实际可能发生的状况就要在眼前发生，还是说这纯属什么纯属谣言或纯属炒作？我们先来讲大陆商务部，其实最近呢有对台湾对大陆的贸易限制措施做贸易壁垒调查，也初步显示台湾对大陆贸易限制措施涉嫌违反世贸组织非歧视原则、普遍取消数量限制原则的。那么下一步呢，调查机关要按照有关规定继续的深入开展调查工作，再公布结论。好，那么但是对于 ECFA 的部分呢，那么商务部是说结合贸易壁垒调查的情况再来采取相应的措施。好，这个是大陆部商务部，好，大陆商务部所讲的话。那么国台办发言人呢随即也有提到一个重点，好，最主要就是说现在是台湾，哦，对大陆做不该的限制，因此这就有违了所谓两岸经济关系的正常化、制度化跟自由化，因此是不是就表示真的 ECFA 可能要说停就会停呢？但是我们其实看到海协会的大陆海协会的副会长孙亚夫，他呢被记者追问到说是不是大陆要断掉 ECFA， 结果他说这台湾媒体自己议论的，大陆谁在议论，没这回事，很多是台湾媒体自己吵起来的。那么重申最近大陆商务部政策是跟反倾销连在一块儿啊，所以媒体不应该任意的炒作，所以到底要不要喊卡？委员，ECFA 要喊卡可以大陆喊卡，也可以台湾喊卡，但你目前蔡英文以前把ECFA说的一文不值，他当了八年总统已经快结束了，好像他也没有喊卡，没有。那大陆呢也是拖拖拉拉，也从来没有说要喊卡。那现在大陆就发起新一轮叫贸易壁垒的调查，就是台湾到底用哪一些方式可以阻止大陆的商品进入台湾。那如果说这个台湾的限制是没道理的话，大陆要采取一些报复性的设施，可能也禁止台湾某些东西到大陆去。是。那目前贸易壁垒调查表面上讲2000多项产品，其实总金额并不大。嗯啊，你看数好像2000多项好像很了不起了。是。你说卖个凤梨能卖多少钱啊，就是很有限的东西啊。所以他们还在调查嘛，结果也一定会说证实台湾有。那我要特别说哈，大陆上大概没有把这一块看得很重视哈，因为以前说没有九二共识就会地动山摇，那我们的理解当时讲这句话的时候，应该是没有九二共识的话 ，ECFA 就会卡住了，那可是后来也没有啊。那证实一点就是有没有九二共识不重要啊，因为蔡英文废弃九二共识这几年来 ECFA 不照常运作，有地动吗？有山摇吗？有啊，就顶多就是台湾自己的军队炸弹丢偏了而已啊，也没有地动山摇啊。那大陆台湾的东西有没有很台湾有没有非常积极的用一种反中的态度在限制大陆产品进口了？有啊，而且都是在他的经济部以及交通部各种单位里面专门在搞这种所谓的这个哪个产品是红色供应链，哪个产品是中国大陆进口，想各种奇奇怪怪的方法去把它禁止住。表面上没有啊，没有啊，没有，可事实上你进不来。我举几个简单例子，大家都知道汽车电子最好的是宁德时代，台湾买得到吗？有没有进口？有啊，申请下不来啊，找各种理由啊，他每一天就跟他 BNT 一样，这个缺文件，这个施教授，你这个签名好像跟上一次不太一样啊，发回去再来，用这种理由啊，是啊，用这跟你搞啊，所以台湾买不到好的电池，我们只买那个什么韩国那个三流的电池，还有日本那个四流的电池，你就这样子搞啊。再来第二个。前段时间你有没有在花莲有一个游览车稍微擦降墙壁，就整个车解体有没有？他说什么螺丝锁不紧，拿来骗你们大家的。真正原因是这个钢骨的钢架，台湾自己做不出来，为什么？因为不符经济效益嘛。因为做那个东西要有很大的那个冲床，很大的冲床，台湾才三台，一个中钢，一个唐龙，一个台船啊，
根本没有可以没有哎坐到游览车都不赚不太赚钱的、啊、量不多嘛。哦，那所以什么就从日本韩国进口那种劣质货，嗯，哎韩国车况不行嘛，所以弄人架一架以后，那稍微碰一下墙壁以后就把乘客整个往外摔，那就是韩国货啊。那可是最亚洲公认最好的做这个钢骨车架哪里啊？厦门，就在我们对岸而已啊。厦门的金融也好，厦门的什么的最好做的最好，为什么？中国大陆几乎都用它了，全世界大部分它出口都是用它的，因为它的钢的制造压的系统做了，因为人家不是做像台湾什么100步200步，人家动不动个几万步在做，哎，是，所以它到了品质会再差哈，煮一碗牛肉面再差，给你煮20000碗牛肉面，你都可以煮得很好啦，这是个道理嘛。那不怎么买，比较便宜不怎么买，买进来就是吼、跟你挑剔啊。哦，所以不行，你这整个下来不行，你要拆成两段，这样跟你玩了、谁来干？就是民进党当局啊。哎呀，所以搞了个半天，那到底是谁在搞政治？所以台湾的贸易壁垒是对大陆是非常严重。是，其实光讲农产品我们就知道啦，就是台湾农产品可以卖到大陆去，但大陆农产品就是进不来啊。对啊，像智利的葡萄可以进来，新疆那么好吃的葡萄进不来啊。对啊，所以对于这个大陆来讲，所以他现在当然就要开始什么一一调查，一一的举列，然后到时候就会有所谓的相应的措施。哎，可是现在呢，这个洪婷，那到底你说会不会喊停？好、这个大陆方面怎么做，我们还不知道。但是已经看到台湾方面呢，官员怎么讲？说两岸经贸往来正常有序，互利互补。好，然后还说经济部不希望被过度的工具化、复杂化、政治化。哎，刚刚如果照委员所讲的，哎，你的可以进来，我的不能过去。然后呢，甚至呢，便宜的、好用的你不用。这个那到底是谁在玩政治，谁在政治化？其实坦白讲，过去的 ECFA 包括早到去年这些问题，就是在一个比较好的政治氛围底下，双方开始有一些，哎，这边我可以让你一些，这边我可以合意，这边可以，这边稍微松一点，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里面，所以你说我没有办法判断这件事情到底会不会往所谓的这个整个拿掉的这样的一个方向去走，我只能说从政治上的角度来看，这符合所谓的硬的越硬软的越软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可是呢，对我在看观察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会把另外一件事情拉在一起来看。大家不要忘记一点，中国大陆现在跟我们同样都在争取进入 CPTPP， 是。所以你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拿所谓的贸易壁垒跟拿这些东西出来去做文章，无助于加入 CPTPP 这件事情。你说对中国大陆，对中国大陆自身来讲，对，目前没有，除非他是拿说，哎，你看，因为我们跟他差一个礼拜争取，对，我们晚他一个礼拜，除非他拿这个东西讲说，哎，你看，你们必须要先让我通过啊，你看这个。台湾这边对我有还有很多这个不公平的这些竞争啊，所以是我比较 OK 哦，我比他们 OK， 他们禁止我那么多，你们应该要先让我加入哦。除非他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在操作 CPTPP 这个意图这个 issue， 不然我认为他其实没有太大的所谓的这个经济理由，特别是要他正在争取的时候，他没有特别理由去制造这些乱子，除非就是说好，那这个 CPTPP 他已经觉得 OK 了，那我现在就所谓的我们过去讲说以先经后政嘛，那现在就是拿经济的这样子的一个手段开始去做政治上面的一些 pushing。你的意思是就是说等到 CPTPP 加入了以后再说嘛？我认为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嘛。以他的角度，我认为应该是要这个样子，所以这个的传这个的东西理论上应该是要这样，除非就像我刚才所提到。他拿这个两边的差异来告诉所谓的这些执委会，包括这些所谓的成员国，就是说我比他们乖啊，我比较没有在做所谓的这种违规的事嘛，所以你们应该要先让我加入，而且我也是先申请的啊，除非是这样。但是我个人认为，就是以他这种说老实话，两边这个经济的能量不对等，他不需要走这种小手段嘛。所以我倒认为，就是说我希望这只是一个所谓的擦枪走火，或者是哪一些学者提出来的一些预警，我不希望这件事情是真的，因为真的没有太大的必要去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对，在现阶段，就 CPTPP 之前没有必要去做这件事情。好，的确，这个施老师，我们知道的确有学者忧心忡忡了，说现在可能只是起了个头啊、那但是接下来会怎么做呢？大陆方面可能会针对台湾其他的一些产业，还开始做一些限制，比方说之前我们已经看到哈，是有针对聚碳酸酯。PC 课征这个临时反倾销税，那么就说下一步可能除了农产品会对石化、
再来工具、机械设备等进行反倾销关税，说这恐怕也是一招，不需要等到停 EFTA 这些会先看到。我先讲 CPTPP 的部分呢，哈，我会也大致上同意哈议员提的，就是说，因为他们在谈判的时候，就是说他们本来在贸易之间就有一些纠葛要去处理了，所以应该不会讲说，报告老师你怎么，老师他打我是什么，不会讲那些东西了哈，还有老师他给我打，哈，应该是不会的哈，所以我大概是同意，就是说他们我看过他们那个谈判的哈那些东西，就是说他们各比如说跟韩国有什么纠葛，尤其跟日本的问题会比较大，那大概美国大概会透过加拿大跟日本来跟他们讲一些东西啦，那大概就是说智慧财产等等电子商务那些东西啦，哈 ,OK, 大概我认为 CPTPP 是这样子哈，应该不会纠缠在一起，然后那个法的部分，那个法某种程度它是一个大规模的自由贸易的框架嘛，然后接下来才会有说财货嘛，对不对？然后投资，那人员的流动嘛。那我们到目前为止，其实你看那财货，就财货服务的这个部分哈，就是我们其实有一些银行已经保险已经过去了嘛。但是呢，民进党政府一直要把它就是说那个投资的部分就是旅法业嘛，对，把它面子好像人员要进了，我觉得这是两回事了。但是如果这么糟糕的话，小英他在选前就已经讲过了，说我即使连任的当选了以后，前任政府通过任何东西我都不会取消嘛，就是说好处他要有嘛，对，是啊，毒药不要吧。我都记得，所以我在讲说，那如果是这个样子，那你知道它有可能是有优点嘛？比如说，我们从欧盟的这个整合来讲，就是说，透过这样的交流，其实是可以降低敌意啊，对不对？可以互补嘛，对不对？或者是说，如果真的会依赖，像战争的时候，二次大战的时候，意大利跟奥地利就是靠德国嘛，对不对？那就会有一点点操控的空间嘛。好 ，OK, 我是觉得说。没有那么复杂啦，好吗？但是说 kimochi jobai 这倒是一点，你要搞我一下农产品等等那些都我接下来就是说我再多一些项目来看你会不会大家客气一点点吧。蔡委员，我们来聊一下赖清德吧。赖清德回来了，然后他呢，当然针对他这次出访巴拉圭的行程谈的很多，哇，又是有这个合作那个合作等等，还说后续连王美花也要亲自去八国跑一趟，还有进一步的洽谈项目。好，但是我们不谈这个，我们比较好奇的是，哎，他现在这次回来不是赶着本来应该要有一些拜访公庙的行程吗？这个对于跑选举来讲很重要哈，基层的民众都等着你啊，结果居然是临时喊卡了啊？为什么呢？难不成这个时候是因为有云豹公主跑得快的这个风暴呢？我们看到徐巧芯甚至还把他编儿歌来酸云豹公主，云豹公主跑得快，跑得快哈，只有1%股权公司能赚100亿，真奇怪，真奇怪！这真的很多年轻人看了以后就很有感呢。所以委员，他现在是不是赖清德在担心说年轻票又要跑掉了？哈，也是跑得快，所以现在赶快先来大大的要研商如何来解决这个危机呢？委员，我非常感动这些年轻一辈的国民党的小鸡们，比如说洪庭啦、巧芯啦、罗志祥啊，哈，你们真的很拼。可是你们运气不好，国民党的母鸡真的不行，就是必须客观面对的问题。他连一个政策讲话都讲得不太完整，他就会丧失的候选人一个基本的条件。然后他像李德伟，他们都很拼命。李德伟真的是李德伟啊，他虽然有时候有一些讲法在被批评，可是我认为他真的很积极往前冲。然后他为候选人为党很冲。可是诸葛亮再厉害，碰到刘阿斗就是没办法啊，所以我们没有怪你们，你们真的很厉害，很棒哦。那这个隔相反的哈，戴清德母鸡很强，他的小鸡整天跟他出状况，什么雪豹公主了，啊，云豹公主啊，变雪豹了，云豹，哎呀，到处都遍满山野火，对他来讲哦，这小鸡们一个比一个糟糕啊，这个，然后赖清德不是一堆子弟兵啊，新潮流系里面多少这些事情，对不对？都要被掀开。但是我是觉得跟这个云豹公主是没有关系的啦，她回来可能有别的事情哈，这个一下子把这个取消，但是候选人取消行程是非常不好，延迟行程非常不好一件事情。我们都有选举经验，对，除了万不得已哈，不好，真的不好啊。那赖清德这一次出访啊，对他来讲是一个很成功的宣传战。
我是怀疑啊，他这一次的拍摄影视应该有很专业的人在规划，嗯，比如说你跟那个 Bloomberg 人哈，访问啊，走的样子啦，哦，你上那个桥面上讲话的那些布置的镜头的拍摄啊，我认为是有专人在弄。他前几次拍的影视那影片都不能看啊，是很难看啊，对不对？那这一次有很大的进步，这一点蓝营要小心了。蓝营啊，其实不是到蓝营，连侯那个柯文哲比较好一点，但是好像在这种中间选民有将近10%以上的人哦，他不会去管你什么内容，他凭感觉投票。那他受什么感觉投票？就是影视的效果、视觉，是，就是那种感觉啊。所以他觉得，哎，这个望之像人君，这个望之不像人君，他票都投下去了，就是会插队在这里。那侯友宜的影视形象到目前为止都很不理想，哎。那个金小刀不是很会搞一些公关啊，你叫他去弄比较好的影视产品好不好？你说为什么弄得像演艺人员？可是中间选民就是把你正式的候选人当演艺人看待啊，你也不能，为什么叫中间选民？就是你讲什么我不在意啦，讲什么统独我也无所谓啦，哈，那讲的什么政治议题我没兴趣啦，啊，你最好有一些好玩的或者吸引我的，让我觉得很亲切，有感觉，哎，有感觉的，对哈，像。因为这三个几个候选人都没有马英九那种产品嘛，马英九2008年一站出来就是一个超级产品 LV 级的啊，对，那现在都是地摊货啊，这四个都是地摊货，是很麻烦呐，对不对？啊，所以这个要想办法去改善哦。如果要不然的话，你看那个民调啊，根本就赖清德就当选了嘛。来，这个民调我也当然请教一下这个洪庭，因为哦，台湾民意基金会18号发布的这个民调呢是萨卡都哦，如果要这样的话怎么看？56.6%台湾人民看好赖清德当选总统，看好柯文哲19.6%，侯友宜12.4%，没意见不知道的是11.3%。游盈龙老师说，台湾选民一面倒看好赖清德，这是趋近最低社会共识的选民政治判断，对于选情会带来巨大的深远影响啊！可是这一头不是我们看到的是云豹能源的事情是越滚越大，越扯越多人吗？然后国民党团还甚至质疑你绿能的政策根本是绿营的发财管道，俨然甚至是变成新型的绿色党产，骂得这么凶，可是难不成真的不会动摇到赖清德的民调支持吗？我觉得这份民调给了所谓的不管是现在在野这三个候选人都要有一个警惕，这个警惕其实很简单，其实我不觉得像游盈龙老师所提到什么这是最低的社会共识，赖清德现在会被看好，其实最大的原因是什么？最低的社会共识是因为他们觉得什么非绿的你不可能团结嘛，非绿的不可能团结才是社会最低的最大的社会共识，好不好？他是因为看懂了你们可能不会团结，所以才觉得赖清德有机会，是吧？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几个东西是连贯的。你看我们过去不止一次在这里讲说赖清德的两岸路线跟两岸政策是要被质疑的，蔡英文都不一定能帮赖清德背书，赖清德他自己都要先讲清楚。所以大家有没有看见这一次赖清德讲真的，你这一次过境美国你所做的操作有多细微？第一，他不做什么专机，对不对？不做专机，是，坦白讲我跟你讲，你今天是要去国宴，你要去别人的就职，你为什么不做个专机？你不做专机理由只有一个，很简单，就是你要去美国啦，然后大家谈好就说你低调，你不要触怒人，你不要怎么样，所以我坐民航机去美国，再坐包机去所谓的我们的邦交国，他的操作其实他低调到一个极致，就是为了什么？为了不要引发两岸的紧张。因为赖清德很清楚，两岸只要一紧张，民众就会开始觉得，就是说，那我们何必要跟着赖清德一起赌？我们何必要跟着他赌？所以你再回过头来去想另外一件事情，你记不记得，像施老师是民进党专家，新潮流当年创流的时候，他有一个最大的共识是什么？我们永远不要做老大。对不对？新潮流永远不要做老大，为什么？因为新潮流在每一个产业、每一个地方都吃香喝辣，吃干妈劲，是，对不对？所以你再回去看，你觉得云豹的事情会是我们国民党真的下去挖的吗？一定是人家丢出来的啦。你觉得过去民进党现在开始一个一个冒出来的这些弊案，
为什么大家当初讲说新潮流不要做老大？因为新潮流如果做老大，其他拍戏会怕嘛。过去的几年新潮流没做老大的时候，其他拍戏都堵人的要死了，有没有？现在赖清德真的要以新潮流的共主的身份当老大的时候，你觉得其他拍戏会不害怕吗？所以你说今天赖清德说有什么突然有一个必访但是不公开的行程，我认为他是在干嘛？他一定是去压制那个有可能爆出来的丑闻啦。我认为很有可能，因为这就是过去新潮流跟大家说的嘛。新潮流这些创流的人就说，我们千万不要当老大，我们做老二就好，因为我们要的是实力，我们不要面子。所以你整个看懂了这件事情后，你就会发现赖清德的支持度为什么起不来，而赖清德未来其实还是会有一些隐忧的，因为民进党的其他派系不一定会想要看着他上位，他上位可能新潮流都吃干抹净了。所以回过头来再看这个民调的时候，我真的奉劝我们三个候选人，你们真的想清楚，你不要辜负了所谓的整个国家的最大公约数。整个国家最大公约数就觉得说，明明你们团结就会赢，啊，偏偏你们就团结不起来。好，那然后要放给赖清德，让大家现在都纳衰，都觉得说啊，你看了，现在一定是因为他们不团结，所以赖清德会赢。今天如果问题问在就是说，如果蓝营团结，赖清德会不会赢？你看这个民调会出现什么状况？你想要团结，我就请问你哦，那你怎么看？郭台铭现在说是邀柯文哲、侯友宜喝咖啡，然后还讲了三只小猪的故事，但是这个小猪。好，这个猪小弟是想当老大吗？他是想要在这整个所谓的这个非绿联盟当中要拼个老大，因为是他来邀。那你觉得是这样子呢，还是说真的是在递橄榄枝？可是当你看到柯文哲那种冷处理跟侯友宜的那种反应，你就会觉得说，怎么好像他们对于喝这杯咖啡没什么兴趣呢？我过去在讲，就是说要当领导者的人，是你身边站谁没那么重要。你要带大家去哪比较重要，你让民众知道你要干嘛也很重要。所以你有没有发现过去的郭台铭一直在做什么事？一直在做我身边站谁的事情。但是郭台铭这次丢这个议题出来，我认为他是发现一件事，他认为他再不丢这个他民调拉不起来。所以他说，那我就来提一个大家的共识吧。这个共识就是大家要团结。那郭台铭就丢出这个橄榄枝，希望说什么？希望看看其他人的反应怎么样啊？他有可能觉得说，如果柯文哲不回应我，侯友宜不回应我，那期待什么？期待团结的人就会往我这边靠。可是现在看起来比较特别的是，郭台铭不知道是因为就是说他过去很多的动作太多了，让大家看不太懂他在干嘛。对，所以感觉起来这个我刚提到的这个效果，就是民调会集中起来的这个效果，好像还没有发生在他身上。我认为这个还有待观察，就是说看接下来的几个三个候选人怎么去接这个球，或者是怎么样去面对团结的问题。我觉得这个就是整个接下来整个团结的深水区啊。好。把橄榄枝递出去是一个好的态度，但是大家在看到这个好的态度的同时，大家也希望看到真正的作为嘛。所以现在看起来就是谁能够有好的态度，又真的愿意抛开小我来谈大我的时候，对，我觉得未来就有可能成为最后深水区那个团结大家的人。对啦，就重点是那个最大公约数，要喝咖啡的目的到底是要干嘛啦？好，来，那施老师你怎么看这一局？先讲，听起来好像三只小猪是扮猪吃虎嘛，对不对？但是他那么强势，再怎么假也假不了嘛，OK。那他要当正的，不会当副的，难不成他要当 CEO 行政院长吗？我坦白讲，真正的领导者是旁边有很多能力比你行的人帮你卖命。你要来带我们才对嘛？但是伊拢刚刚讲我上高啊，有没有？而且他最高就是赚钱嘛，他真的赚钱在企业界跟政治整合是两回事，他光是蓝营都处理不了啦。现在 KP 哥跟他保持距离，那更不用讲其他的中间选民嘛。我觉得他大概是玩假的吧，我不晓得哈。OK， 好，然后我是觉得说，你看了哈，就是说大家一直讲赖，我可以稍微讲一下赖吗？就是说整个局的部分啊，哈，就是说一开始是蓝绿好像就是故意边缘化这个 KP 嘛，好，然后 KP 就打游击，对不对？然后呢，接下来就是打侯友宜吧，侯友宜就是下降了一塌糊涂啊，哈。但是现在好像因为 KP 太强的时候，就开始打丑女啊，干什么？对，好，所以侯友
又整合了，所以起来看是这样子了哈。所以我是觉得说，如果侯正，我坦白讲，我会希望说正三角形了，就不要气饱了。大家好好来开始讲我的政见嘛，因为既然传统的蓝绿政党认同已经差不多已经在脱钩了，对不对？那我要他们很正派的拿出我的政见到底是什么啊，不要在那边一边好像赖神是躺着选嘛，然后这边好像说我们气饱一下就赢了，那我们选民算什么东西呢？那民主不是就玩假的吗？是，所以其实现在看是不是真的就是包括蓝包括白，好，现在就是说我们就各自拼，因为老师刚刚讲蓝绿白嘛，那大家就来拼嘛，那所以因此呢，这柯文哲才会没有回应这个有关于郭台铭的事，匆匆离开。然后呢，侯友宜怎么讲？曾经三次登门拜访郭台铭，但不得其门而入，自己应该展现更大的诚意，再次登门来请益啊。侯友宜是这样说了哈，大家怎么解读呢？那现在呢，是不是真的？侯友宜也觉得说，我其实可以自己拼啦哦，因为反正民调现在有微幅的提高了。那么呢，你看《美丽岛电子报》最近出现这样的一个趋势，所以就连日本学者小笠原新信都说，这个回声可以解读为金普宗的强势整合取得了成效，柯文哲的下滑可能是受性别议题的讨论所影响的，所以照这样来看的话，是不是就大家就各自努力的拼吧？哦，这个郭台铭当然啦，这个委员最清楚嘛，有在云林也来个造势，哦，那但是照现在目前这样子来看的话，那就各自继续的造势，或说各自努力喽。委员，三只小猪都不会当选啦，啊。如果三只小猪不能叠罗汉成一只大猪的话，一定输的嘛，啊，不用讲，你们去赌盘的话就是赌赖清德赢就对了，不用想太多哈，嗯。大家都要注意一件事情哦，其实这一次的选举有很大的特点，不管三个人四个人，每一个人都有天花板，你不要管是赖清德的天花板了，柯文哲也有啊，侯友宜天花板更严重啊，那，郭台铭天花板 也不高啊，这个就是很奇怪的一个天花板现象。那很多蓝营人讲说，哎呦，我们已经起来了，你是做白日梦啊，根本在睡觉。柯文哲啊，那小笠原新信根本就是外行人，怎么分析政坛呢，啊？叫他来拜师。柯文哲下降只有个原因，他宣布我做正的，他不做副的，所以使得原来挺柯文哲的一些郭粉跑掉了，就这么简单。不信你去算数字，对不对？一模一样，他掉下来就是那些，哦，你当正的，那郭台铭不能当正的，我就不支持你了。是这一回我们跑掉，这民调上看得很清楚，小笠原新信怎么会说这种分析呢？这什么跟燕妮会真的那么严重，我都不相信啊，对不对？啊，因为郭台铭支持者里面就很怪，他的支持很特殊，就是说有一部分是绿的，有一部分是蓝的，有一部分是白的，这一再的民调好几次都证明这件事情。是，所以当柯文哲讲说我只当正不当副的，那很多原来绿的郭粉就跑回去给赖清德，原来蓝的这个柯粉就跑去什么？就跑去侯友宜，对。那有一部呢，按照你，那我就不表态了，就会出现这种他下滑，但是下滑他厉害在这，他即使下滑还是比侯友宜高，所以我是觉得美丽岛电子报这个分析也有问题啊。我跟你讲，你侯友宜在全台湾跑个360遍，还是不会当选，你不合作就不会当选嘛，这个。这个，你如果三个不合作哈，啊，不要三个人共主，你侯友宜当头，哎，会侯友宜当选，那如果三个说啊，我们都支持柯文哲，柯文哲就当选，三个讲说郭台铭当头，郭台铭也会当选，这三个小猪不管你怎么凑了，谁当头谁当脚谁，我们都没有意见，那你们凑不起来的话，对不起啊。就是赖清德了，当选嘛。好，你们三个保送赖清德当选，怪不了人啊。要介绍大家现在最热门的夯品是什么呢？那就是动吃，大家要不要吃吃看呢？很多我们的中天观众啊，吃过以后都非常的喜欢，觉得两种口味都各有特色，所以呢，回购率真的很高。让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动吃，这两种口味，大家来看仔细喽。紫色包装的呢，这是芋头口味的动吃，那么另外这个黄色包装的动吃是杨枝甘露的口味。看到了吗？这里面有浓浓的芒果，冷冻之后吃起来就有点冰沙的口感哦。所以一定要记得先把它摆到冷冻库，然后呢，冷冻之后拿出来，沿着产品上面撕开包装，产品由下往上一推，就可以吃到冻吃了。方法非常的简单，那么也希望大家呢，能透过我们的中天快点购这个平台来订购，也欢迎大家多多的利用秦教官的推荐码 CTI 798 CTI 798，让更多的亲朋好友来试试看动吃。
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